哎，不是，你们是怎样？是怎样？一开始还说的头头是道，然后就发现没有啦，都是幻觉，没有听过这个游戏是怎样啊？好啦，来跟大家打个招呼哈。哎，葵宇晚安，欢迎你来，晚安晚安。然后 Jumbi 晚安，欢迎你来，爱着刺星月安安，欢迎欢迎。还有口号上暗暗欢迎，各位阿杰暗暗欢迎，鸟语歌水暗暗欢迎。哎，大家晚安。第一次听过都是幻觉，都是幻觉。好，真假的？你们都没听过，没玩过，真的啊？哇，对呀、当然应该很多人知道越南大战吧？不是，就连我都玩过哎，我是在那个什么，我是在那个叫什么？反正就是之前有一次去住算民宿吗？反正就是比较便宜的跨县市的住宿的时候，然后那时候他们有那个，他们不知道为什么那间就有一个月光宝盒，大家知道月光宝盒吗？我其实有点不太确定，那具体来说是什么，但应该就是收集了很多古早时代的街机游戏的一种设备吧。对，我是第一次玩是在那个月光宝盒上面玩到的，所以我想你们应该有人也有机会在这种地方玩到吧。不一定要像阿杰一样，真的在大型机台玩吧？对，完蛋了，这样是不是阿杰直接暴露年龄？虽然应该是没有在怕。对对啊，这个游戏最一开始好像是在大型机台嘛，然后就是你如果挂掉了，你就要投钱，然后再就是叫什么接关继续玩下去嘛，我记得是这样子。口号上也很喜欢玩，很喜欢玩啊，我们都没玩过。我真的没玩过，我只有在那个月光宝盒那时候玩过，然后我其实基本上忘光了，所以我昨天才再来看一下，就是对，昨天才再来看一下那个基本操作，也是要会按才有办法玩。对，所以我昨天晚上半夜紧急摸了一下，大概是这样子啦。对哈，好像中国是翻合金弹头嘛。等一下，slug 有弹头的意思吗？我突然很好奇，因为我的英语也就那样，昨天也看得出来我的英语好像也就那样而已嘛。所以金属块可以叫 slug 啊，那有道理。我觉得合金弹头听起来蛮合理的啊。钢铁阔鱼就真的是直翻了哦。对，我知道 slug 有阔鱼的意思。对，不过我刚刚紧急查了一下，金属块也可以叫 slug，那应该翻弹头会比较合理吧？以前是在大型机台，以前是在电脑玩的。对对对，这个游戏最早出的时候是在那种大型机台，就是有很多格斗游戏啊，古早的格斗游戏啊，或是这种的，像什么Street Fighter 吗？那种很有名的、非常有名的那种格斗游戏，最一开始应该都是在机台上玩的。然后就是有那种，根本上公司电动 game，就是会有那种。就是让大家可以去投钱玩游戏的地方，我的认知是这样。毕竟是对游戏有点兴趣的人，所以我应该也是有稍微认识一点点游戏的历史。对对对，吞食天地那种嘛，吞食天地我没玩过，我不知道吞食天地是什么。对对对对，格斗天王那些都是啊，一开始都是对交 game 吗？可能会一起做吧，就可能那个游戏里面有一部分是有赌博要素的，感觉也蛮合理。对，那现在就是大家如果有去那种。汤姆熊或是我没有业配，我突然想不到别件类似的，反正就是那种地方的话，好像也可以玩得到机台类的，对，就是一个复古啦，他们就会把那种超古早机台，就是给它重现一下，大家还是可以投个10块，好像就可以玩得到，好像是这样吧，对，然后除此之外，就是现代还是有现代的街机游戏啊，如果你们有在玩音乐游戏的话，像什么 Jubeat、麦麦，或是什么。反正现在还是有街机游戏的，甲虫王者、恐龙王还是存在的，这种东西还是存在的，应该吧？还存在吗？对，就现在还是玩得到街机游戏的啦。只是以前可能就是家里面不一定都会有能玩游戏的主机，以前的电脑可能也没那么发达，或是根本没电脑的那个时候，大家就是得要在那种地方才玩得到游戏，应该是这样。对对对对对，Pokemon 也是。Pokemon 也是那个叫什么，也是有街机游戏的，大家可能有蛮多人现在想玩还玩得到。然后我发现我拿了咖啡，我忘记拿那个吸管，我打不开，等我一下，给我1分钟。我的吸管呢？吸
完了，是不是没关麦？算了，没差。音乐街机玩家报道，哎 ，Junbi， 你都玩什么？我都玩 Jubeat， 以前都玩 Jubeat， 因为 Jubeat 最便宜。但是现在就是如果有参加上次的那个卡户的台，就会知道，现在跟火嫂比较常去打那个太古达人，因为会有运动到的错觉。附近的 7 有很多人在排，真的假的？我家附近 7 都没有街机，但我知道有蛮多 7 是有街机游戏的，比如说那个 Pokemon 的也有，然后好像七龙珠也有，是不是？然后也是可以收集那个卡片，然后还可以放位置，然后我们就会战斗这样子，蛮帅的。好啦，我们今天废话讲蛮多，可以来打越南大战了。到底为什么是越南大战？好像是因为第一代的故事场景好像是在越南嘛。但是第2代跟第3代就不是了，对，但是来不及了，已经翻了，那就一直叫错吧。好像我的认知是这样啦，不知道有没有错，有错再跟我说。然后那个，如果应该我自己看是还好啦，如果游戏太大声，应该是不会，或是太小声，你们再跟我说。很多代哦，对啊，我只有买3代，我是觉得今天不一定玩得完第1代啦，但是因为有在促销，1、2、3代都有促销，然后真的是打到蛮便宜的，我就都先买一买。对，我有偷查维基百科，我知道后面会打到外星人。GB 的歌都越来越少，因为我现在很少玩，所以我不知道，可能授权到了吧？可能授权到了就越来越少了。等一下我怎么玩？对啊，真的打到骨折耶，真的。好紧张哦。哎，我们难度肯定是不能选 easy 啦，但是我觉得选 hard 我是不可能的。可以选的吗？可以选。我们应该玩 medium 就可以了吧？现在几多钱不知道20几、30几，我记得是30几吧，30几吧。现在可以连线，对啊，现在可以连线。难度没有 Asian 没有啦，我们应该玩一般就好了啦。我也不是特别会玩这种的，所以对。然后这个 credits 就是那个你可以决定你可以有多少颗代币哈，看你多强，看你觉得。比如说20次可以过关，还是10次可以过关这样子啊？我们就给他玩到饱，好不好？我对自己的技术超级没信心，果然是要选无限吧？果然是要选无限哦。然后关于连线，我有稍微看一下，它好像是跟那个古早的那个有点不一样。我们今天先来玩一个人的，然后重现一下古早味，哈，应该啦。RK， 对，我们就可以玩那个最古早味的街机的那个那叫啥？街机的重现那个街机的氛围，街机的玩法，好紧张哦。它也可以在那个它也可以在同一台电脑上2个人玩哦。对，因为如果大家有玩过它的街机版本的话，它就本来就是可以那样玩的，它就是有2个人的位置，所以可以2个人一起闯关。对，我那时候玩月光宝盒也是这样玩。哇，美好的回忆。哦。然后我发现这游戏其实还有点残暴它这个画面其实有点残暴这 YouTube 可以播吗？虽然战争是这样子没有错啦 ，YouTube 真的可以播吗？还是 YouTube 其实只管裸露啊？这是不是还好？真搞不懂。以前玩游戏就是这么爽，以前才比较没有在管这些的。聊个天就输掉了，我好烂啊！我还回到最烂的枪是怎样？好残酷的游戏，没有对啊，以前比较没有那些观念吧。文化挪用也是可以用到饱，没有人在管的。他说 Thank you 好好笑，我的笑点好奇怪啊！我怎么又挂？哦天啊！吃猪有分数有啊？这个就是任何平民的财产，你去摸到就会有分数。我觉得我的认知是这样子。刚真的去查月光宝盒是什么没关系，可能因为你不像我电动成瘾，比较不会知道这些，也是合情合理的，肯定跟年纪无关，哎，一头留客家上岸蛮欢迎你来。嘿，我顾博生这哦，你国小的时候电脑课偷偷开游戏天堂玩这个啊？我的同学好像也是因为这样才知道这个游戏的。但我那时候没有在玩这些，我那时候好像对这种还好。虽然是有玩过紫色恐怖，大家知道紫色恐怖吗？好老，哎，是怎样？你看我死了，好没关系。我们现在是那个有钱人家小孩接关接到爽，好爽。
不是那个月光宝盒不一样。从小学会犯战争罪吗？我们没有杀平民啊。我们刚刚拿枪打平民，只是会帮他。那好像也不是平民，那是俘虏。反正，这是什么？是那种传单是不是啊？劝降的那种传单哦。这算战争罪吗？我们是杀士兵，应该不算哦。刘海一直动，我吗？啊，为什么刘海一直动哦？因为你们真的想知道为什么吗？不是很想做这种事情，但是不是想做这种打破那个的事情，但是因为我的刘海切换是有按键的，然后刚好跟那个叫什么，刚好跟越南大战的操作那个按键重叠了，好不好？你等我一下，我把它关掉。我没有想过这件事好啦，刘海应该不会动了。好，没关系，有问必答，我就是如此真诚。情书是那种 flag 书哦。这场战争打完就娶你为妻，很实际的理由。还是我们把它调回去，就有一种玩游戏玩到那个整个很失态，整个很凌乱。你们要这样子哦，我是无所谓啦。算了，保护一下我电脑的效能，先不要这样做好了。这里不能过，是怎样？玩的就是真实。对啊，我对大家如此真诚，对不对？明显吧？对你们多好。哇，他会拿那个 can 我，好恐怖哦！好，玩游戏玩到一直动，好了，车死掉，偷改一下，再把它改回来，好烦是怎样？等一下，在哪里？好，玩到刘海一直动，只有今天限定，大背头火蛇，对，然后因为在玩游戏吼，所以可能。尤其是这种动作游戏有时候可能真的剪不到留言，你们请你们见谅。对，我一定尽量剪，好不好？对，太凌乱。主播居然是人类，不是宝箱怪？没有，我哪有说我是人类啊？我是不能中之人是宝箱怪，皮也是宝箱怪啊，对不对？很明显嘛，很明显是有可能的嘛。我要先打爆屋顶才能打爆他吗？这游戏是怎样？不要过来！我是不是应该坐车？怎么坐车啊？好 Q 弹的车哦！不要！我根本闪不了啊！我怎么跳出来啊？跳出来了！这游戏操作其实有点难耶。刘海一直动很好笑吗？你就喜欢看人家如此凌乱吗？很狼狈。哇，中之人不能是宝箱怪哦！现在是怎样？宝箱怪真的没有人权？宝箱怪也不能当 VTuber 吗？是怎样？有看过电动机台，但没有玩过，有道理。可能有些人看到这种类型也不一定喜欢玩哦。像我以前对这种游戏就也还好，没有很喜欢这种打打杀杀的。果然不是普通的男孩子啊，没有那么喜欢阳刚的东西，没有喜欢男孩子，好不好？他说 machine gun， 所以刚魁宇说的是他拿到武器真的会喊一下，是不是？我们看等下会不会拿到 rocket launcher， 是这样念吗？中之香没有错。我怎么又挂了？好烦！就是因为那台战车，所以才叫钢铁阔鱼哦。原来那台战车叫钢铁阔鱼，确实长得蛮阔鱼的，有道理耶。怎么一直有人出来？好啰嗦哦！摸一下就死了。怎么那么多？好了没？他说一直出来吗？我是不进去他就一直出来吗？对，也可以丢炸弹，我都忘了。反正我们今天代币吃到饱嘛，我看炸弹也是可以随便用，应该没有关系。我们今天就等于开无敌模式嘛，因为毕竟是无限代币，懂了？正确玩法，当无敌模式给他玩下去。我怎么闪了？可以用跳的。我又挂了，我被碾死了。我有炸弹！对，好爽啊！
哎，我仿佛找回了游戏天堂的快乐。在游戏天堂玩游戏就是要玩无敌版嘛。可能因为我太烂了，所以我只能玩无敌版，我只配玩无敌版。我认识吃福利点的宝箱怪吗？不认识，我认识的宝箱怪很少，我只认识一个明明是女王但是穷的要死的。我目前不认识其他宝箱怪，有认识宝箱怪的话可以介绍给我。我们族人真的是有点少有点少。可以，这个闪抖眼睛好不舒服哦。那个时代也没有在管人家有没有癫痫的，对不对？像现在很多游戏如果有闪光的话，都会先有一个警告画面这样子。以前是不是比较没有在管这些？啊，这个要蹲，这个要蹲。对吧？以前没在管呢。宝箱怪是独居生物，废话，你看一个地方一堆宝箱怪聚集在一起，能看吗？可疑到不行，哪来那么多宝箱？对啊，从小就获得光敏性癫痫，救命！真的耶，中华一番的片头好像也是。这个很好打吗？完了，我很烂。我死过再复活，所以那个前面救到的俘虏不算，对不对？我还不习惯操作，对，我感觉到了，有点难习惯呢，有一点难习惯。我尽量啊，我尽量，我调一下音量哦，应该可以。趁他们在吃饭，对敌人仁慈就是对自己残忍。哦，刀子好强哦，刀子可以直接无视他的盾牌，好爽哦。他给我钱呢，谢谢，10块，好穷。我知道，匍匐前进，不要丢，不要丢。匍匐前进是怎样？我可以直接闪过子弹呢，怎么会有这种事情？耶！这就是无敌版，这就是无敌版啊！怎么还有？大概是阿健以前玩太多了，原来如此。这很好玩哎，我完全可以理解，其实蛮耐玩的。啊，果然有时候需要玩一下这种东西。这个猴子可以动它吗？好像不行。哦，好吧，拿这个猴子没办法。这个猴子是怎样啊？当年的神游，真的耶，我昨天偷玩一下啊，我昨天偷玩一下，我发现它其实还蛮前卫的，我觉得有一些 BOSS 战的部分，还有那个很酷炫的，很酷炫的那个各种载具，我觉得其实蛮前卫的。其实真的是，我觉得真的是当年的神游。虽然我没有体验过当年，但是我可以想象，很浪漫呢。虽然有点暴力，但是很浪漫呢。有人 get 到这个，对，可以无限接关，真的很耐玩。Rocket Launcher， 魁宇说的是这个嘛？哇，美术跟音乐都是一流的，的确，美术很猛哎。他那个这种船啊，还是什么，就是各种载具啊，被打爆，它都会有那个不同阶段。你看，我把它打烂，它不同阶段都会有那个不同的损坏程度，超酷的啊！我要死了。哦，他捡到不同武器都会讲话，原来如此。很猛No， 这个是怎样啊？我要在船沉下去之前，我要在船沉下去之前要逃走，是不是？太难了吧，有点。哦，还是我应该不要理他们？我可以杀他吗？怎么还有人？对啊，我这样就，好难啊！哇，如果当年我是在游戏厅玩这个，然后为了这个要一直投钱，我会很崩溃。谁知道啊？谁知道怎么上去啊？不过确实，当年的街机游戏好像很多都是不会有太明确的教学嘛，对不对？
那个时代的游戏，可能不会有那么明确的。我可以跳起来往下射哦。等一下，我要怎么？哦，好酷哦！哎呦，我都不知道哎！我的天，我的天，我的天，我的天！要交学费，真的真的要交很多学费。等一下，我可以跳起来往下射啊！好残暴！当年小朋友都是游戏天才，的确啊，现在过太好了，现在的那个游戏教学都要把它教得很好。对啊，以前游戏哪有在自动寻路的？古早时代的 MMORPG， 你给我自己慢慢走。哇，这好扯哦！这是怎样？我那个武器，我刚刚那个武器超炫的。算了，我没听他说什么。哦，还会跳哎！我觉得他们的武功越来越好嘞。前面的兵都没什么变化。炸掉船吗？所以我应该要 heavy machine gun， 所以我应该是要炸掉船的时候要逃走，是不是？好难哦。然后嘞，我要打爆这个吗？哦，我要打爆这个，好暴力的游戏，好赞。资讯流通、攻略透明就会降低游戏性。的确，摸索有一种好玩的感觉。有一些游戏确实也是会故意，现代有一些游戏也是会故意不教学，给你自己摸索。我觉得也是蛮有趣啊。那个有摸到我吗？哎呦，拉夫，这是什么神奇东西？这是老游戏，好不好？今天的主题老游杂，就是一个玩老游戏的杂谈。我会找一些超老的游戏来玩。上次 Zuma 没玩完。对，我们今天玩的叫《越南大战》，应该有些人听过吧？欧拉夫，你有那么年？不是这个意思。欧拉夫，你会没听过吗？真的假的？就算是年轻朋友，可能也会听过啊，会在游戏天堂玩得到吧 ？No， 那个好难躲哦，是我太烂。真的蛮难躲的。我要怎么？这个也是要光敏性癫痫呢？这个，我要用蹲的，是不是？我是应该用蹲的。而且现在很多游戏都有那种可以直接 dash， 然后就可以直接闪避所有伤害的设计。这个没有，这个没有，你真的要自己想办法。只能闪不能蹲，可以闪吗？哦，所以我是要老老实实的躲掉，是不是？好难哦！无耻！那还好，无限代币。炸弹小组我没玩过哎。这游戏其实有点哈扣，我觉得这游戏超哈扣的。要不是可以无限接关，我一定过不了。我已经充分感受到这是一个很哈扣的游戏。这感觉在以前也是给那种愿意接受挑战的人玩的。这是怎样？这是怎样啊？感觉以前很多游戏都。感觉很多以前的游戏都是真的是纸糊的，就是你只能被摸一下，不像现在几乎什么游戏都有协调。我没记错的话，古早卡比也是嘛，就是当然你有吃到能力的话可以挡一下，可是没有能力的卡比也是摸一下就死，对不对？但是最新的卡比作品好像就已经有协调了齁。把这个开来这里好好玩哦，我觉得我超酷的，这台好酷哦。积分制吗？对啊，他会算分数啊，他会算分数，分数最高就是最酷的那个小孩。对，的确。但我从小就已经放弃成为最酷的小孩，那跟我没有关系。那个会爆炸吗？会炸到我吗？好像会啊！记得跳，对我很容易忘记跳的按钮哦。这是怎样？设定那边可以调整，那有没有可能换完之后我还是不会按？有没有可能不是键位的问题？我觉得不是键位的问题，就是人的问题。可以让我的画面有大型机台的感觉，这个很重要。我来看看。Video filter 是这个吗？
啊，是这个吗？啊，酷烧啊，半点钟了，准备来退休，真的假的？哇哇哇哦！谢谢奎宇哦，你真的是，你是越南大战博士哦！哇，好哈扣，超有 feel， 超有 feel， 超有 feel！ 啊，不是酷烧啊，你想要退休？你是做了真正要退休哦？半点钟，8点退休。没有说你是老人，我是说你博学多闻，是真正的 gamer， 真正的 gamer 会知道的。我是虚假的 gamer， 我不是。越南大战研究所博士学位，的确。哦，谢喽。原来是预知未来的部分，谢谢库沙瓦。哎，这很难闪呢，是怎样啊？啊，至少我记得跳，哦，很啰嗦哎，不要再射了。我现在还要跟那个飞机打吗？不可能吧？什么 gamer， 不要乱听，会不会听？我那么口齿不清吗？哎，好炫哦！有中的话，聊天室都有份，真的假的？哇，他有脚步哎，他有脚印哎！大受震撼，他有脚印哎！喂，哎，不是这样也要死哦？真的哈扣哎！太哈扣了！完蛋了，我真的被现在的游戏宠坏了。哦，主播，我没有说不用分我，该分吧？纸片人吗？确实啊。确实是2D 游戏啦，是纸片人没错。你是怎样？你怎么又来？我不是已经打爆好几台了吗？你怎么又全是技巧，没有运气成分。这游戏吗？的确，跟西洋棋一样啊。不知道那个俘虏给你的宝物是不是随机的？除此之外，大概是真的没有运气成分了。哦不！迄家在不是千万人大台无你的。你一个人分1块，你钱就少掉很多，真的哎。好啦，祝你中大奖啦！你退休我也开心啊，退休代表可以做自己想做的事，超爽的。最喜欢看大家开心了。请问我是要射那个按钮吗？哦，真的啊，这样子哦。是怎样啊？我还要射那个按钮啊？不是，太难了。是怎样啊？好可爱哦！我会掉下去耶！你们看，超可爱的，好精致。你想多了，怎么可能一低位损速通？我是谁？怎么可能出这种东西？我那么烂？哎！我连跳这个都跳不好哎！那有重威力才想做什么？应该会继续开台吧？应该会把钱就是分配到一些好的投资的标的，然后想办法让自己可以看是不是真的就可以财富自由了。如果真的财务自由了，就不用在那边。哎，卡键了吗？等一下，我怎么射不出东西？换一下，这样可以吗？不要，换一个。有14亿，如果1000万人大台，一个人1块也是9牛1毛，1块你们就满足了。
让皮有更多可动，可以啊，有那个钱的话，这都不是问题了。哎，真的会卡键哎！啊！哎，至少人死啊，会补上来，好过分！现在好像有点难按不要再说了，真的不行，这里真的没救，我是能怎么过啊？啊，这样也不行吗？需要教学吗？可提供，我没有在怕教学的，蛮欢迎教学，因为真的很不会玩。这游戏应该没有2段跳吧？感觉就没有啊。我先跳射把那个东西打高一点，太哈扣了。哎，我是按到啥？它是可以躲。哎，是怎样？啊？我又按到了，好烦哦！啊，不行哎，我不能用这个键位。我这个键位会按到其他东西，那我只能这样。因为我昨天试的时候也发现，我如果那个射击是用空白键的话，它会到玩一玩就会突然没办法用，超怪的。哎，E 不能用哎，烦死了，是怎样？S， 哎，不行哎 ，S 也不行，是怎样啊？射不出来。我可以选 Auto Fire 吗？好，试试看。街机有这种东西吗？他什么都没射是正常的吗？哦，真的哦，设定长按的话，空白键会歪掉，真的假的？肯定是电脑版比较爽，我想也是。以前应该都超哈扣的吧？按住就好了。哦，哎，我试一下。所以这样应该 OK。哎，没有哎，我按住它不让我玩哎。好，我只能按那个，我只能改成 Tab， 然后自动开火。好，那就只能这样了，是怎样？没有啊，它没有自动开火。好，我就按住。输入法问题吗？我是用普通的，最普通的那种哎。我看一下还有什么其他输入法，我只剩台文输入法，有救吗？有可能吗？台文输入法可以吗？我想想啊，不行。哇，这是不给我玩呢？还是我还可以改成什么？这颗不行，这颗好，有没有可能？玩个游戏一直改键位是怎样？今天没有刘海哦，等一下会再长出来。不行，那个也不行。好，我们只能用这个了，不管了，就这个了。虽然超级难按，能接手把玩吗？我没有手把。不行啊，我这样跳我就会打开那个，是怎样？跳射把它打高，回到下面那一层，把对面的红筒子打掉。哦，好，谢谢，我懂了。我会一直按到这个，我要怎么把它？等我一下啊，
他一直打开那个 overlay 啦。我可以把 overlay 关掉，这样应该可以的吧？真的，游戏太刺激，我超狼狈的。为什么我把 overlay 关掉了欸？我可以把 shortcut 关掉欸。早说嘛，烦死了。没有刘海好帅，等一下还再切回去，不要紧张，我一直切来切去的。按错了，差点都不玩了。终于可以玩游戏了，终于啊！不是这样就死了，是怎样？忘记闪了，大意了，没有闪。这游戏怎么那么难？谢谢葵宇，我过了。有烤鸡啊，不是，不是，我连跳都跳不好。完蛋了，那个橙火蛇连跳都不会跳。过了，耶！烤鸡，烤鸡过期了。烤鸡会过期哦。烤鸡，我的烤鸡看起来超好吃的，是怎样？你在打保龄球哦，同学，你在打保龄球哦你？你还给我跑掉，你有病啊！你不是哪来那么多啊？你们是保龄球战队哦。好了啦，不要再来了不是，今天破得完吗？我的耐心够吗？等一下可以往下射，我想要练一下。帅的。这个鸟有分数吗？有为什么？不是，你们推雪球是好玩在哪？怪怪的哦。我居然会被雪球滚死吗？这是怎样？是多爱保龄球。我不能穿过那个烤鸡，不是那个烤鸡呢？算了，直接闪一闪比较快。好酷哦！你怎么长那么炫炮？你不冷哦？街机版本会玩到手爆青筋，我想也是。要跳过去，还好我跳过了。你们都好专业。他是拿弹链把我甩死吗？对，我有手榴弹，我忘了我有手榴弹哎。吃巴拉啦！没啊，巴拉没啊。我怎么按不出来？巴拉，吃巴拉 ！Come on boy， 好吵哦。他真的是有点烦哎，打架就打架，啰嗦一堆。我一直记错我的按键，烦死了。有够啰嗦的，臭光头。这游戏还是跟印象中一样难玩，就放心了，肯定的吧？是哈扣游戏耶，那我四舍五入也是一个哈扣的 gamer 了吧？丢错边。巴拉长好像香菇哦，你们不觉得吗？假巴拉，丢不到哎。为什么巴拉可以丢那么远？我跟你不一样，我有无限的代币，你是打不赢的。只是要给我一点时间，要给我很多时间。太难了，是没错啦，可是还是很难呢。BOSS 了不起，你看还不是挂了？上面在倒数，所以没有血条吗？我想应该不是，应该是它血条应该是隐藏的吧。不会去啊！还有 reverb 为什么他讲 rocket launcher 有 reverb 是怎样？
这个很烦哦，这个人是怎样？啊，我怎么打他？哎，这样也打不到哎，那我一定要想办法穿过哎。好啦，穿过了。有跟没有一样啊？你怎么过不去？哇，我又卡键了，怎么可能？啊，炸吗？我很炸吗？哦 ，shotgun 吗？原来 S 是 shotgun， 哎，好强哦！它范围超大嘞，好暴力，好暴力，好暴力的游戏。哦，等一下，他是躲进马桶里吗？那个人是怎样？对对对，有拔蜡，有拔蜡，请吃，请吃。哎，轻松自在啊！啊哈哈！哦，这游戏是怎样？他叫的也太惨了吧！有够恐怖的，好立体哦！刚刚那个好立体哦，用炸弹，哎，真的，炸弹真的好好用哦。下面有尸体耶，是怎样？太残酷了吧！哦，别啊！被打爆了。这个用碾的可以吗？不可以。哎，可以耶，用碾的也算你。哦，我要跳，我要跳，我要跳！对对对。哦，它可以往下爬，哎，好精致哦！对啊，超写实的，我真的觉得这游戏超猛的。它在2D 还可以做到那么写实，现在很多3D 游戏都搞得很写实，它这个2D 就可以做出这种效果，超强的好吗？真的超强的。我突然发现，机关枪是一般人可以用双手扛起来的吗？应该是不行吧？突然发现这件事情，这个人也太壮了。真的，这当年肯定是宇宙神游，完全没有任何半点怀疑，是真的很厉害，会感动哦。虽然我玩得很烂，就是这游戏很哈扣，我可能不是他真正的受众，但是我觉得很猛。啊，对了，有炸弹我都忘了。不是我怎么下不来？我怎么下不来啊？嗯，等一下，等一下，跳往下射，哎，为什么不行？哎，我又卡键了。不丢炸弹派没有，我是一直忘记我有炸弹可以用。No， 我现在是有炸弹的。我们不一样。对啊，这是20年前的游戏，也超猛的。啊，炸弹好好用。哦不，没炸弹了。好诶，有炸弹了。好，我已经会了。一直复活，一直补炸弹就可以了吧？对我这种霸咖来说，这样比较实在。我在丢地雷吗？哎，超3D 的啦！宝箱快6岁，对啊。喝点东西，讲太多话。卡件是还原当年的设定吗？也许吧，我愿意如此相信啊。哦，炸弹丢得到，好哎，这游戏有得玩。哎，丢一丢就挂了。哦，我现在是拿这个，超炫的啦！才不是，我想也不是啊，可能是电脑的问题，纯粹跟这个游戏不合。为什么会一直有新的俘虏出来啊？好怪啊！
算了算了，死了就有新炸弹了，可喜可贺。这台超炫的欸。对啊，有 reverb 啊 ，rocket launcher 有 reverb，欸，为什么？别支没有吧？别的武器没有吧？耶，爆掉了！因为俘虏很多，所以源源不绝的跑出来也是很合理，有道理耶。除了俘虏很多之外，呼噜也很多啊。啊，如果是通用机枪，可能可以拿起来。我不知道，我只有搬过50公斤吗？还是好像是吧？我之前当兵的时候只有搬过50公斤的机枪，我是搬不起来啦。等一下，我又卡键了，好烦哦。可以了，可以动了，可以动了。哪有唐突烂梗？如果你有看昨天我在别人家，你就知道，那个你一定无法想象，英国人学会的第一句台语是什么？第一句台语除了讲自己名字之外，就是我喜呼噜。为什么要学这个？为什么？是怎样啊？能使用的载具耐久都超低。你是说可以开的那叫什么？可以坐进去开的战车是不是？我觉得比人好啊，人只能摸一下人只能摸一下他那个战车至少都是有血条的，已经很尊爵不凡了还敢偷袭 ？ABO 到底什么意思？不要问，有兴趣自己去查，很好查，随便查都有。我就帮到这了，跟血型没有关系，跟血型没有任何关系。好难哦，游击大师太哈扣了。BL 真的好伟大，是怎样？希望他会画我的 fan art， 这样我就有免费的图了。对，他的眼神超级闪亮，是怎样？好恐怖！原来你知道，你在那边不是啊？腐女啊，呼噜啊，腐女照念不就是呼噜吗？呼力也可以啊。我没有想到更好的翻译，我就照念了。哦，真的是这样子哇哦，他直接摔烂呢。我要再做一次一样的事，是不是？不是，超级可爱的，他就不能讲一些其他很可爱的话吗？喊妈不错啊，就非得要，我讲都不会话了啦。啊，炫炮！哦，跳丢炸弹，好。哦，可以耶，超赞的！啊，被撞死了，哪来那么多战车？我对 ABO 有什么意见吗？没有太多意见，可是可以不要把我随便丢进那个里面吗？我的意见是不要把我随便丢进去。除此之外，我当然是没有意见啊。为什么我丢不出去啊？是我讲错话吗？腐女的台语学到了，对不起啦，我都教人家这种的。不是，我那时候就问他想学什么，他就自己跟我讲。我那时候就说，那你来学点自我介绍吧。那你觉得自我介绍的时候，你想要跟大家讲什么？他就说，我想要跟大家说我是腐女。好，可以啊，可以啊，当然可以啊。哦，这是战壕吗？太哈扣了吧，这游戏。太哈扣了吧！可惜不能画他的喝康。对啊，哪有人编自己的，然后在那边狂画别人的，是怎样啊？
哇，他是会追踪的，好强哦！我想起来，我有炸弹了。哎，对啊，怎么好意思编自己的？我恨死，还在恨，还在恨。哇，这碉堡超怪！我是挂了吗？哦，不是，是别人挂了，吓死我了。哦 ，H 是 Heavy Machine Gun， 原来如此。教他念的时候是念给他听，还是给他看罗马字？我只有直接念给他听，但是我教他念我的名字，所以他应该是可以看到我的名字是有罗马字的。shotgun 好强哦，一下就可以打爆那个碉堡，啊，不应该跳的，不应该跳的，不应该跳的。对啊，罗马字很方便啊。可是你要教外国人念，你不可能直接用汉字吧？怎么可能？他们学日文都不会直接上汉字了，怎么可能直接用汉字啊？啊，对对对，我有炸弹啦，我有炸弹啦！哈哈，散弹枪是浪漫，各种武器都蛮浪漫的吧？来啊来啊来啊！啊，怎么有2个？我以为只有1个嘞。我是尊爵不凡的，复活就会有10颗炸弹的烂玩家，没得怕的啊！爆炸就是浪漫。罗马字跟 BL 都是伟大的发明。好啦，你可以用全裸台文去写全裸 BL 文了，好不好？欢迎欢迎。虽然我觉得比起全裸，还是有穿比较。笑死！那些都是英文字母，台语是一种汉语，不可以。对啊，很困难啊。我全裸，我读全裸也是要读一下。对，我还没有真的会读的人是可以很快的直接念出来，但是我还要稍微想一下，还是没有那么熟。对，先来困好，阿姐，加歇困，加歇困，爱困好饱，要爱做工课，辛苦。对台有数啦，啊，身体嘛是爱顾吼，慢慢慢慢，紧歇困。全罗看超慢，那代表看得懂啊，看超慢就是看得懂啊，对不对？那就是看多了就会快了啦。哦，房子可以炸掉。哦，感谢阿健的提醒，帮大忙了，差超多。哦，差很多烤鸡啊，我的烤鸡，我吃不到烤鸡，烦死了。对，我有炸弹吼。每次看到有人说罗马字是英文，都想拿空橄榄瓶敲人。我很少在用脆啦，我懒得去做那台了。我发现我开战车也开得不怎么样，我真的懒了。我就用我这条破命，然后就是每次复活都拿10颗炸弹就可以过关了，对不对？就这样吧。智者离去前最后的智慧，好笑。对，要去睡觉前，最后留了一个至关重要的生存的智慧给阿慧，谢谢阿健。没错，我用肉身硬抗，反正不是抗还是扛，反正我有无限复活，无限那叫啥？
无敌版的好处就是玩的再烂，硬过就是会过啦。嘿嘿，算了算了，死了就算了。再来啊，再来啊！哪那么多飞机？讲到哪？很少在用脆啦，但是今天刚好打开脆来发个文，然后就又看到怪怪的人，马上念他几句，想看的人自己去看。我觉得，对，就得念一下，感觉那个就很适合当成会来啊跟造的那个材料就是完全就是想做这种内容。忘记怎么开枪了，忘记怎么跳了。啊，那是可以摧毁的。哦，这个也可以哦。那个墙也是可以打爆的炸弹要用，谢谢。我一直忘记我有炸弹。真的没想法的时候就去看一下脆吧。炸弹来！哎，我记得我有炸弹。哎，蹲啊，死掉了。真的喜欢脆，因为是战场最前线、交友最前线、破冰最前线。你说有道理。炸弹要用啊！炸弹要用啊！没关系，复活第一件事丢炸弹。这怎么看起来超危险的？没救了。哦，好可怕啊！为什么又有一堆俘虏啊？哦，我可以钻这里，结果还是死了吗？看推特也看到怪怪的人，不过是别人家的留言回复，你就只回了一个问号。我觉得也不错啊，有时候无需多言，无需多言。哦，那个俘虏是有名字的哦，俘虏是有名字的哦。开火键不要放开，我只要控上下左右。好，我试试看。一堆俘虏，不是啦。哦，有道理耶，有差耶，好轻松哦。但还是要闪，好。好玩哎！摧毁世界，快可以横着走路了，我的天！等一下哦，我应该可以打开那个吧？我已经打开了，怎么会这样？哦，那好吧，怎么会这样？明明有开自动开火。哦不，他没有回应，他被我玩坏了。那你们等我一下。他好吵，我先把声音关掉。不，他被我玩坏了，他没有回应，完蛋了！这就是那个打人家的那个街机啊，把那个老板的机器玩坏了啊。他会存档吗？他会存进度吗？完蛋了！他会存进度吗？我现在很紧张。真的假的？真的假的啦？智者去睡觉了，没关系，我要学会坚强。该赔机台了。啊！哦 ！No！ 好吧，虽然不是故意的，但我们可以鬼转那个深度话题转盘了，不然怎么办？
不然怎么办嘛？应该可以选哦。啊，是说直接从某个任务去选吗？我看一下，那应该跟原本的也差不多哈。接机的代币盒满了也不能玩，要老板打开收硬币才能玩。原来是这样啊！太会重现了吧？好，我看看啊。哦，哎，那我们其实玩到第6了欸，后面就没了吗？真的假的？对啊，我应该是按了什么东西按太多次齁。你说我死太多次吗？不可能吧！这游戏就是这种菜鸡会死超多次的，怎么可能因为这样就玩不了？我不接受，我不接受。哦，这游戏很短，所以才有后面好几代。原来是这样。我觉得对我这种人来说已经很长了啦。我的技术不怎么样，对我来说已经很长了。我挂了吗？啊 ！Oh no！ 收硬币只看过饮料机，我好像也只看过饮料机的。我声音没开，我声音没开，笑死！谢谢，谢谢3次方拯救了大家，这样应该有了哈。拍谁哦？火蛇就是不太聪明，所以常常需要靠大家啦。哦，不愧是最后一关哎，超混乱的啦。我那个闪光真的是有点不舒服哎。原来这是平常大家看别人放闪的感觉吗？我懂了。这个炸弹应该是可以打爆的吧？啊，真的耶，真的可以耶。那个猴子是怎样啊？哦，还好我忍术命很便宜之术。对对对，那时候根本没有在管光敏性癫痫的，没有人在管那些。我现在是要跟这个东西打吗？真的假的？我直接掉海里耶！喂，好酷哦！我是要开船是不是？不是，我要跳的啊，不是，我挂了。哦，还叫我 go， 所以我只是要跟他们打架是不是？我怎么？太混乱了吧！这就是那种以1挡100的爽感嘛，完全没有体会到爽，超混乱啊！有够乱的，什么时候才会结束？要没子弹啦，没了。哦，还有2台啊，它数量是固定的嘛？我还偷喝水啊，剩1台了吧？这样就剩1台，真的耶，好精细哦，超精细的。来啊！最后一台真的好久，最后一关还特别久，也是啦，也有道理，毕竟最后一关嘛。你都好不容易玩到最后一关了，肯定是要让你……他挂了吗？还是我这个也可以用炸弹？这应该丢不到吧？丢不到哎！最后一台怎么打不到？然后这又是这个，烦死了，又是这种。哦，怎么还有另一种？好酷哦，细节很多。怎么打不爆啊？爆了！哦，好多奇奇怪怪。
电脑是生财工具，会考虑放乖乖吗？问得好。我在桌面上有放一个虚拟乖乖，毕竟我是 VTuber， 乖乖放虚拟的也很合理吧？什么是虚拟乖乖？就是一个乖乖的图档。怎么样？你们觉得怎么样？真的，我说的是真的。毕竟是 VTuber， 所以也要放 Virtual 乖乖嘛。他那个怎么都不会打到我啊？是怎样？很没有在怕死的，大家一起爆炸吧！对，我有炸弹，对对对。你还敢来啊？死掉了！还敢来啊？烦死了！猴子，猴子！加分。对啊，就跟抽卡过电子香炉一样概念啊。心诚则灵。好，我可以一边走啦，我可以一边走一边举投射。挂了。好多人哦，怎么那么多人？以前会在工作柜台的电脑桌放乖乖软糖，因为一般乖乖太大包，反正只要有写乖乖就可以，对不对？哇，乖乖软糖，不是有些人小时候一定会需要有谁过生日的时候一定要吃乖乖桶吗？哇，有没有？有没有？还是这太老了？这应该没有太老吧？不然现在小朋友都是吃什么？结果那个乖乖软糖都被路过的小孩拿去吃，他家人没有教他礼貌吗？他以为可以直接拿哦，太扯了！而且图书馆不能吃东西吧？超好笑！哦不！哇，这颗看起来很凶狠哦！哦，不是一颗，是好几颗啊！你也是那个年代，好，我有救了，我不是最老的，谢谢大家，谢谢大家。Jumbi 知道我在说什么，好棒！好吧，我觉得台湾人以后要教育小孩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告诉小孩，如果你在任何地方看到一个乖乖，不要吃它，那个是有特殊作用的。台湾人一定都要知道吧？台湾人一定都必须知道这件事情吧？就不怕软糖里面有什么奇怪的东西？就像某一家什么小熊软糖里面有什么啊？我不知道啊，我不知道啊，不是我说的啊，新闻说的哦，跟我没关系。哦，这个好硬哦，打不爆哎！不要再飞了，很烦。你是苍蝇吗？会飞了不起，是真的蛮了不起的啦，可是很烦哎。啊哈！以为是过年喜糖，是没错啦。那不是过年的时候不就不该有吗？哇，你有在 ATM 的缝里面挖出乖乖过吗？那个会不会也是在保护那个？那个会不会也是在保护那个 ATM 不要出状况的？有没有可能？完全有可能吧。对啊，谁会在图书馆放过年喜糖？有道理，又不是什么，又不是商店，又不是一般商店，是怎样？哇，我有144几分，我是最酷的小孩吗？应该不是，应该很明显不是。什么意思？其实我没看懂他的剧情。不过场景真的画得很精细耶。哇，耶，结束了，还算短啊，还算短。
对，稀里糊涂的过关了，差不多真的是稀里糊涂的，不知道为什么就过了。我按到了，我想偷看一下现在几点。虽然我的手跟我的智慧实在是跟不上但是它的美术真的是蛮赞的，然后就是很多啦，真的很多细节真的是超猛的。你可以想象在那个时代做这样子的游戏，真的是肯定是真的是，我不知道，我光是想象就觉得蛮感动了。这个在那个时候应该是很前卫。街机版是只有1命吗？街机应该就是你有钱就可以再投，然后你投就可以。我不知道1命还是2命还是3命？我玩那个月光宝盒好像是2命还是3命吧，但我不知道那个跟最原版的街机差多少。对，然后你命用完了就是要再投钱才可以再拿到2命还是3命这样子。我知道的是这样。哇，所以凭我的本事要打到底，感觉是不知道要花多少钱不过厉害的人应该1条命可以打到底，应该是做得到的哦。我玩过洛克人吗？没有这也是老游戏对不对？这个也该玩一下，老油杂也要留一个位置给洛克人吧，那是肯定要的，那是肯定要的。好浪漫哦。我吗？我的话要花上万块吗？的确。现在战争主题游戏比较少，也是现在的那个观念跟以前也不太一样。可是以前的游戏最一开始可能也主要也不是给小孩玩的啦，对，但是对，好像真的是有感觉到没那么多，但也还是有啊 ，PUBG 啊，还有什么？我不知道LOL 算战争游戏吗？我不知道算不算。他怎么还会有？他还会有这个我怎么知道这些人是谁？他是随便网络上的人他真的有全球排名真的假的？我的排名超烂的，1、2、3个10、百、千万27万多名。以前不会嫌小孩烦，就塞游戏给小孩，也是啦。以前要打到游戏也没那么容易有道理，懂了。好啦，稀里糊涂的过关啦。耶！我怎么觉得玩个那个这个叫什么？玩个越南大战就突然觉得好累怎么会这样？对啊，阿奇耶，他居然有玩这个。比较意外的是，怎么其他有一些我以为会有玩过的人都没有玩过。好，那我们还多一点时间呢，那可以来进行一下那个转盘唐突深聊的部分嘛？不然好像再玩个2代，感觉好像不行，感觉会有点太累。那我们就来转一下严肃话题转盘。我还是不确定大家到底喜不喜欢这个环节啦，我自己是蛮喜欢的，而且好像也蛮适合剪成影片的，所以就还是来进行一下吧。我们的转盘在哪里？在这里。好嘞。怎么是这个？哇！真的眼睛真的要休息一下啦，那个真的太闪亮了，有点受不了。好，今天来这个，好像最近也我不知道最近我看到有一些人有在讨论这个话题。对，请问学生 V 一定没料吗？很辛辣吗？我会加这个环节，就是因为我想要讲一些很辛辣的话，但又不知道可以在什么时候讲，所以我就开了这个转盘。完全就是因为很想讲，所以才故意开这个环节的。好啦，学生 V 一定没料吗？这个问题还蛮明显的不一定啊。对，其实你问学生 V 一样没料吗？问这个问题等于就是跟问说男 V 一定没料吗？基本上是一样的意思，也跟问女 V 一定没料吗？也是一样的意思，就是问了跟没问一样啦。对，那可是感觉好像最近有蛮多人就是喜欢特别强调自己是学生 V 的，对不对？对，我不知道
我觉得在宣传的时候，如果你想要说什么学生 V 一定没料吗？不一定，我来告诉你我有什么料，我觉得也没有不行，对。但是如果你永远就只是在强调你是学生 V 这件事情，然后嘞，你要端什么料出来，这才是重点啊，这才是重点啊，对。所以我再讲一次，学生 V 一定没料吗？不一定。那然后你要端什么料出来？这才是重点，对，所以你问完这个问题之后，你也没有用实际的行动回答我们你哪里有料的话，跟没讲就是一样的，对，没错，猫猫可爱，你说的对，大人 V 也不一定有料啊，对，所以是不是学生 V 从来就不是最重要的问题，最重要的问题还是你有什么料，对，还是你要提供什么东西给大家，你有什么个人特色，这个才是最重要的，这个才是最重要的。有没有料是看个人有没有才华，以及适不适合做直播，没有错。这个从来就跟你是不是学生就是没有关系的事情。对，所以我换个角度来说，如果有人说学生 V 一定没料，会讲这种话的人可能也没有想清楚。对，因为确实有很多人还是学生阶段的时候就可以做到很多很厉害的事了。对，所以就也有是高中生就在当 YouTuber， 然后还当得很大尾的，也有啊。所以这本来跟是不是学生就没关系，对。V 比较吃人设，内容要符合初衷，不被市场需求操控，维持人设保有自我才是最困难的。也没有不能被市场需求操控啦，对，只是可能被操控之后，有些人就不爱看，那也是他自己做出的选择，对反正我觉得讲比较难听一点哦，这个应该蛮难听的，就是如果你永远只会一直重复这句话，你只会一天到晚说学生 V 真的没料吗？如果你永远只在讲这句话的话，那还真的蛮没料的。重点是你有什么料啊？重点不是你是不是学生 V 啊？对，这才是重点，这才是重点。对好不友善哦，你们听起来超级不友善。没有啦，对，我觉得就对，就是与其一天到晚花时间强调你是学生 V 这件事情，不如你实际上把你的料拿出来。对，就比如说我也不会一天到晚问，就是你想一下，如果陈火蛇每天在推特上发文，都在那边说什么台 V 真的没料吗？男 V 真的没料吗？然后就整天发这个文，你们会想要看我的台吗？对不对？我与其花时间重复讲这些事情，我还不如去找一些人来街访，对不对？弄一个国际街访系列的 shorts， 大家就知道我有没有料了啊。对，所以那个如果你刚好也是学生 V 的话了，我可以给的建议就是你不用再重复这些事情，因为现在已经有太多是学生的 V 都喜欢拿这件事情来宣传了。那我觉得强调这件事情不会让你比较有优势。对，就也许会有一些人，因为这样子就觉得想要来鼓励你、夸一下你，然后订阅你，对，也没有不行。但是你真的要长期的维持有观众来看你的话，真正重要的还是你提供什么东西给大家。对，跟你的身份没什么关系，可能跟你的性别也无关，跟你的性取向也无关，跟你是不是学生也无关，跟你是什么种族应该也无关。对，没有错，就这样。中华民国的教育制度中，高三生可能是人生中知识最驳杂的时刻吗？也有可能吧，就是有一些学业上的知识，可能在那之后就会忘记还回去了。对，但我觉得知识也不一定受限于在学校学到的。对，有时候有一些社会经验啊，或是职场经验啊，这些也是蛮重要的知识。尤其是如果 VTuber 是需要常常跟人家聊天的话，你有什么话题可以跟大家聊也是很重要的。那话题怎么来，包含你的生活经验也很重要。那以及就是你怎么把你的生活经验把它放大，然后把它变成一个大家会有兴趣想要听的故事，这个技能本身也很重要。对，那我想如果你是学生，然后你想要当 VTuber 的话，你应该也会在这个过程里面训练到这件事情。对，学生也能分享人生价值观，信念碰撞，理性沟通，没有错，没有错，就跟你是不是学生就没有关系。对，
对，然后还有一种是大家很喜欢说，我不知道啦，我看到有蛮多人喜欢强调自己是零元出道的。对，那零元出道嘛，就有可能你的皮可能是自己画，然后你的建模也是自己建，没有错。那你的电脑是自己存钱买的吗？我说的存钱不是存零用钱，就是你的电脑是自己打工买的吗？就是如果你想要强调自己零元出道的话，也可以想一下这件事情。好啦，今天主要也不是要来呛大家啦，就是我觉得相关的讨论有点太多了，然后我觉得可以直接统一回答，我们就可以把时间用在更有价值的地方了。对，与其在那边想说到底学生 V 到底有没有比较没料，我统一回答，不一定。好，那然后嘞，学生 V 一定没料吗？不一定。然后嘞，然后就是你要告诉大家你的料是什么，就这样子。对，加油。对，可能也有人觉得陈火神蛮没料的啊。对啊，有时候有没有料也是蛮主观的，就是你有没有吸引到想要看你的人，你有没有吸引到觉得你有趣的人，对，这才是真正重要的。对，所以做一个 VTuber， 如果你想要在频道上就是取得成功的话，就是也不一定非得成功，但如果你希望你的频道越多人看的话，你可能就是要提供一些大家想看的东西。谁在问这种没经过大脑就问出来的问题，就甩这段出来给他。这也是我想要做这个系列主要的目的啦，就是让大家那个有想要拿那个有想要拿不知名 VTuber 的话来堵别人的嘴的时候，可以从我这边直接拿，没有关系。对，然后我被烧起来的话，那就烧起来，那就算了。对，我应该也没有讲什么很过分或是很不对的事，至少我自己是觉得没有。我也是就是很诚挚的把我的想法可能用比较凶的方式分享给大家啦。对，毕竟我本来就不打算做一个太好相处的人，那也是没办法的事。昨天还放了时间轴，对啊，昨天那是历史性的一刻，我第一次转这个转盘，肯定要放一下。对啊，对，然后你刚刚有发现嘛，我那个转盘里面的问题变得越来越多了，没错，因为我就是一个蛮爱生气的人，所以我就会把那个我特别想要拿出来跟大家聊一聊，然后让大家可以剪下来塞给别人的这些议题，我就把它收集起来，所以我有想到就会补充进去啦。对，然后我有讲过的我就会把它拿掉。对，好，我觉得我们时间可以再一个，刚刚讲的应该算有告一段落，当然你们要回馈或是要讨论就直接在聊天室打。好啦，我们可以再来一个。移除掉啦。好，有一些人到一定的人生阶段会开始膨胀，希望被认同，说自己很成功。这个年龄层有越来越年轻的迹象。的确，可能也是因为社群媒体的影响吧，所以就是会让人特别想要追求这方面的被认同感。对，那我自己的经验是，这个自己心态上还是要想办法调试过来，对，不然你会有很久的痛苦，因为你追逐完一个目标之后，你就会想要下一个目标啊。就是比如说陈火蛇快要签订了嘛，快要1000订阅啊，我1000订阅之后，我一定不会满足啊。如果我还想要继续那个，我看一下我现在多少哈，偷看一下983，对。我签订之后，我还可以追求万订啊，我还可以去跟别的 VTuber 攀比说，哇，他们都有5万订阅，我也想要。对，然后我如果有一天5万订阅了，我就会发现，哇，人家更大尾的10几万订阅，我也想要，那追不完啦，对，所以，我觉得可以从其他人的夸奖得到快乐，没有问题。对，被他人认可是很快乐的事情，没有错，但是不能只追逐那个。对，你自己认同自己也是很重要的，对，而且有些东西本来就是要花时间经营的。如果你想要在短时间内就获得大量的认可，还蛮困难的，对，就可能也不会是长久的方式啦。对，好，那再来我们今天第二个辛辣话题，这边应该都蛮辛辣的啦。中南部的台语传承状况比较好。我听过蛮多人有说过这个想法的，就是包含也没有什么包不包含啦，就是很多人都有这样跟我说过。那实际上我觉得怎么样呢？我觉得就平均值而言，中南部的台语传承状况好像确实还是比北部好一点。
对，但也没好多少，对，也不是什么可以值得乐观的程度。对，我跟大家分享一个经验，我永远不会忘记，对，因为曾经有人跟我说过，觉得中南部的那个年轻人都还会讲台语啊，然后我就一直保持这个很疑惑的心情，因为我在中南部的，就是比如说回阿嬷家，或是偶尔还是会出现在中南部的时候，就是从来没有特别感觉到他们的年轻人真的有很常在讲台语这件事情，对，然后我就一直抱持着这个疑惑，然后我就有一次在台南的丹丹汉堡，对，不是恒河店啊，对，就在台南的丹丹汉堡，就想要用全台语点餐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那个点餐的服务人员就是比较年轻的，很明显是比较年轻的，可能大学生吧，对，然后他就很明显不会讲台语，对，他跟我说不客气的时候，他说什么？他说不客气呢，不客气呢，不客气应该是免客气吧？不客气是我要对你不客气啊，我准备要对你不客气的才是不客气，对，没错。三次方也觉得没有齁，是不是说台语主要还是很看家庭？身边有很多同学朋友是从小不讲台语的啊，对啊，对，我觉得这件事情其实不能只单纯看平均值。虽然我刚刚有说到，感觉中南部平均来说还是就是真的是比北部多会那么一点点台语，可是这件事情就是不能看平均值。对，你要看一个语言的传承状况，你要看什么？首先你要看年龄层，如果有一个语言都只有老人会讲，然后那个什么20-30岁的可能不太会讲，然后新生代的在读书的10几岁的完全不会讲，你觉得这个语言以后会有人讲吗？这应该随便想就很明显吧，你以为你老了之后去养老院大家会讲台语哦？没有，你现在又不会讲台语，你现在又不会讲台语，请问你是50岁那天生日一觉醒来就突然会讲台语是不是？哪有那种事情？怎么可能？对，所以可以稍微想一下，你不是老了就自动会讲台语好吗？所以当那个会讲台语的老人就是逐渐凋零了之后，就剩下不会讲台语的，那时候也是老人，就剩下不会讲台语的人了。对，那再来就是也没什么好再来的，就是度假去叫够阿嬷当在开讲上面。我们现在讲到那个中南部的台语传承状况，真的有比北部好吗？对，然后我给的最短的答案是平均值可能就好那么一点，但是也没多少。对，就都不是什么值得乐观的程度。有很多青少年觉得讲台语很丢脸，而且讲台语会被霸凌。好像有一些时代是，就有时候有一些时代，有一些人的成长背景是这种感觉。但是我感觉现在的小朋友甚至不是这样子，我觉得现在的小朋友甚至是没听过台语，根本不知道台语是什么东西。对，我感觉是这样。对，以后台语变成国军暗语吗？也没有不行，是有可能的吧。对，好啦，华国人生时间轴，18岁自动学会谈恋爱，30岁自动有老公老婆，我要笑死。50岁自动会台语，没有，华国人不在乎这件事情。好，没事。好臭，怎么那么臭？是怎样？好，讲到哪了？啊，对，好，反正就是我自己的经验啦，我自己的经验就是中南部的台语传承状况显然没有比较好，对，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最重要的，你还是要看年轻的那一代。如果年轻的那一代普遍不会讲台语，或是觉得讲台语是什么很丢脸的事，那他就没有再被传承。对，那每次讲到这种话题，就偶尔还是会有一些人跟我说，可是我看那个什么做那个，比如说水电啊这种，就是机械相关啊，还是什么，有很多专有名词，他们都还是用台语讲啊。然后他们那个上班工作的时候还是会用台语啊。你这样说也没错，可是那其他领域嘞，对不对？比如说什么？比如说 VTuber。举个极端的例子好了，比如说 VTuber， 有多少 VTuber 会全台语直播啊？有人看吗？大家看得懂吗？对啊，你不能只举少数一些那个，也不是说少数，你一个语言要传承下去，它不能只在特定的一些场域被使用，它不能只在公班里面被使用，它不能只在剧团里面被使用，它不能只在台文系被使用，
它不能只在水电的场合被使用，对不对？你有办法拿来谈恋爱吗？我没办法哦，你有办法吗？对不对？那你有办法？我想一下，好，不用举那么多例子啦，大家懂的都懂吧？我觉得我讲的很明确了，对，就是这样，是的，就是这样。你有伫台湾上北的丹麻豆点菜用全台语，拢用台语甲你回答。过生日是去陶板屋嘛，是全台语，那不错啊。问题就是有一些可以，可是有一些总之我遇到的年轻人，就是他也愿意用台语回答我。我刚刚说那个丹的那个例子，他愿意用台语回答我，他完全没有不愿意，可是他讲出来就是错的啊。那你还可以很乐观的说，现在的年轻人都会讲台语吗？我觉得不行我觉得不行对 ，OK， 本土电影产业也刻意丑化台语的感觉，这个一直都还是有我以为大家现在想法都很先进了，一直都还是有本土电影里面很多流氓角色都还是全部都在讲台语，然后就是要把那个讲台语就搞得好像很好笑，对，那就不对，就不对，对，危机是转机，他们如果连台语是什么都没听说过，就可以让他们知道这个完全是另一种语言。我觉得你说的对，包含昨天那个直播，对，因为大家可能不知道，我想一下，对，昨天好跟大家讲一下，昨天我在校署那边跟 Astro 一个英国的朋友，我们3个一起在直播，然后那时候就有 Astro 的观众有去看，然后因为 Astro 有邀请我到他的 Discord 群里面，对，所以我昨天有看到，就是他自己的观众有在讨论这件事情，他们都听得出来是3种语言。对，他们里面有人说，那是3种语言吗？对，是3种。那就，外国人听一听都可以发现台语跟中文是不同的语言了。为什么还有一堆人觉得是同样的语言？为什么啊？为什么？好，你的灵魂的呐喊，为什么？以前国小班上还讨论戏说台湾剧情，现在根本不会。戏说台湾超好看的，没品味，不懂戏说台湾的好。可能服务人员会被训练到听到台语要用台语回应啊。乡下地方的艺文场所面试时会问你台语能力，很好那表示有在变好，对，像我之前待的咖啡厅完全没有这方面的需要，可能他们觉得咖啡厅就是比较 fancy 啦，比较 fancy 的地方台语就是不配出现啦，没关系啦。不过我那时候真的是遇到讲台语的客人，我真的是努力全部用台语回他对，然后他们就会觉得还蛮开心的。没错，就像 Jumby 说的，我就是会对用台语讲，就是对我如果发现他们之间是讲台语，我就会用台语回他。虽然我遇到的都是长辈，但是我一直很希望可以遇到年轻人这样对我，但我没遇过。对，那对啊，然后那个长辈就会跟我说：“哇，你怎么这么的？”当然我是直接翻成中文，因为我现在想不起来原本讲什么，反正就是说很亲切啊。对，就是工作亲切的啦。对啊，毕竟就是就是他的母语啊。对啊。装睡的人叫不醒，真的。芬兰开100年，才把芬兰语找倒转来，阮开始行这100年路一定爱死。确实。对啊，就像我今天发那个脆也是嘛，就是我只是想要讲一下我发现那个有外国朋友直接看到北维基可以直接正确念出我的名字，超赞的。然后就硬要有一个人回我说什么方音符号才能正确表达台语，他觉得那个罗马字只是那个记录起来比较快，但不能准确表达台语的发音啊！不是，我自己看北维基，我就可以念出正确的台语。什么叫不能正确表达台语的发音？对啊，是怎样啊？是怎样啊？好啦，我那个转盘上有一个，我其实也是蛮想跟大家分享的。但我有点怕转不到，我直接讲好了。对，我转盘上还有一个叫做为什么台罗仔看起来好像很爱生气？我很想回答这个问题，我现在就来回答大家。来，你们听清楚咯，为什么台罗仔看起来很爱生气？你这个问题差不多，对我来说，我觉得差不多就是在问为什么女生上厕所比较慢？你问错问题了，女生上厕所没有比较慢，
只是因为服装或是一些其他的原因，他们需要的时间比较多，那个不叫做女生上厕所比较慢。同样的道理，台罗仔看起来常常在生气，不是因为我们爱生气。你自己想想看，如果我举个例子，你想象一下，如果你是一个韩国人，然后你平常都是讲韩语，然后你跟朋友聊天的时候都用韩文打字，然后不知道为什么，你就是有事没事发个文，就会有人跑来跟你说什么？就会有中国人跑来跟你说啊，你们韩文以前都用汉字写啊，为什么你们要写韩文？你们用韩文怎么可能正确表达韩语的发音啊？你写韩文谁看得懂啊？如果你一天到晚遇到这种讯息，你会不会生气嘛？就不是啊，你也不讲韩语，韩文也不是你在用，韩文也不是你在看。我发的文也不是给你中国人看的，你到底是在靠北什么？你会不会生气嘛？对，没错，所以就是这样子。所以简单来说，就是不是我们爱生气，是如果你跟我一样是一个台语文使用者的话，你就会常常遇到这种必须生气的情况，你就会常常被迫生气。我们也不想啊。对，回答完了。没错，就是对，就是这样。为什么同志很爱生气？为什么女性主义者很爱生气？对，统一回答，不是我们爱生气，是问这种白痴问题的人太多了。没有错，完全就是这样。大家可以把这段剪下来，贴给那个还是搞不懂的人。对，如果他看了再搞不懂，那就算了，至少我有获得一点时数，我就满足了。耶，我回答的很好吧？台罗给人的感觉很像生气，没有啦，不会吧？罗马字看起来有在生气吗？罗马字就是罗马字啊，有什么好生气的？它就是罗马字，对，对啊，就常常想说是怎样啊？而且每次在那边意见一堆的都是平常没有在用台语的人，好不好？不要再骗了，超明显。会在那边说什么？我想一下，突然举不出例子。太生气了。哎，不是啊，会在那边说什么觉得台罗没有办法正确表达那个各地不同的那个 Q 交叉的嘛，就是说那个南北发音不一样，用罗马字没有办法标示出来的。干，讲这种话的人就是从来没有学过罗马字，好不好？你如果有学过罗马字，你就会知道发音不同的话，那个你写下来就是你就写不一样的字下来了。你反而是用汉字才没有办法表现出差异吧？最爱讲那种话的都是没有在学，根本就不会的人，意见才一堆，你能不生气吗？对啊，就对啊，我那个脆上面遇到那个人也是啊，是怎样？就很明显就是没有在用台文的人啊，就怎么是你意见最多啊？为什么也不是你有书写这个语言的需求？为什么是你要教我怎么写啊？是怎样？以英国大英联合王国来说，英格兰历许是英国的语言，但是威尔士语跟爱尔兰语与爱尔兰语以及苏格兰语都是英国的语言。我消化一下再念出来，等我一下。对，反正重点就是这个语言也不是你在用，然后你也其实没有那么关心，你也只是在假装关心，那你意见还那么多，你就是欠我骂。不是你干嘛对不起？什么对不起？平常没在用台语，我觉得有个关键差别啊，平常没在用台语也可以看我的台啊，我超欢迎的啊。我会生气的是那种平常没有在用台语，然后反而对台语意见一堆的人，这个本来就欠骂啊。就你就不是日本人，你也没在学日语啊，你怎么会对日文文法那么多意见？就同一个概念好吗？完全就是同一个概念。对，有一些问题可以先 Google 查一下就知道，网络上也能找到很多相关讨论，没有错。奉劝大家，就是你要问智障问题之前，你自己想一下，然后你查一下 Google， 或是你问一下 ChatGPT。
如果你什么都没有想过，你就只是想要问一些智障问题，然后还要其他人纠正你，然后其他人纠正你的时候，反而还要附一堆参考资料给你看，你才愿意相信。你是皇帝是不是啊？你是怎样？对，没错，就是君比说的自己又不懂，你又懒得学，你甚至懒得查，你还要求别人配合你哦，你还要别人找资料给你看哦，你是没有手哦。对，那个不是闲货就买货人，那个根本就没有要买货。对，没错，他就是没有要买，他只是来乱的，好不好？他完全是来乱的，真的。罗马字是英文也是常常听到哦，我真的很气耶，那个脆那一篇真的是有够瞎哎，我没有要贴给大家看啦，但是你们随便找一下就找到了。哦，真的是瞎到不行，我直接举例跟他说啊，反正他那个我想一下，我还大约记得，反正他就是说方音符号比较能正确的写出台语的发音。或者是 IPA 也可以，干谁平常写东西在用 IPA 有毛病啊？对，然后说那个台语罗马字只是图个方便，写起来比较方便，没有办法准确表现那个发音。我就直接回他说啊，对，丹麦文也是啊，丹麦文也是用罗马字母，也只是比较方便记录啦，肯定是卢恩字母才能正确表现丹麦语的发音嘛，对不对？难怪我学不会丹麦语，一定是罗马字造成的问题。哇，你知道他回什么吗？你知道他回我什么吗？他说对，他支持北欧语言全部改回去用卢恩字母。我想说，是怎样？台文也不是你在用，丹麦文也不是你在用，为什么都是你要指导人家？为什么都是你要支持你根本不用的语言改回去用他们根本不想用的字啊？是怎样啊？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会这么受不了指示词但是这个指示词已经是高到一个我快要笑死的境界，这个真的超猛的，这个是指示词之王，当之无愧，终极的指示词 Super Ultra 指示词 Pro Max， 救命！这真的耶，好，就是这样。那喜欢的女生喜欢会台语的男生，到时候学不学？我觉得如果有一个女生她喜欢会台语的男生，那这个女生可能也蛮喜欢台语的，感觉会是同温层。你欣赏他当个堂堂正正，当一个逻辑顺畅，确实他的逻辑是自洽的，对，他的逻辑是连贯的，但我还是觉得很瞎，对，他的逻辑是连贯的没有错啦，但我觉得身为一个根本不用那些语言的人，还想要指导真的在用那些语言的人怎么做，从根本上就让我很想把他骂一骂，对，也确实把他骂一骂。对，对啦，但他至少逻辑是连贯的，所以我才会愿意讲。对，如果是那种逻辑根本就不连贯的，我根本就懒得理他，那根本就不用讲，讲了也听不懂。对，酷少我看到翠也会生气都不看，真的，不是我就只是发一篇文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个人经验，这样也要指教我？是怎样啊？好啊，确实啦，有感会物理死，是没错。好，那今天的生气也就到此为止了，好累哦。为什么还要情绪劳动啊？我的业务范围真的是蛮广的。好啦。那今天把转盘上想要讲的也讲一讲了，强制讲一讲了。对如果你们有特别想要我讲的一些比较深入的话题，你们有想到我也会看一看啦。我觉得适合拿出来跟大家聊聊。什么叫适合？就是我也有一些想法，然后可以跟大家分享的话，
我也会把它塞进这个转盘里面，然后就是在我突然很想要拿出来讲一讲的时候，我就拿出来讲一讲。对，大概是这样子。好，真的是要气死，不能只有我气到，所以讲来给大家一起气一下，嘿嘿。对，然后我有空的时候再把它剪出来好了，你们就可以把它拿去堵别人的嘴，我觉得蛮方便的。好，那我下礼拜的周表还没做出来，我来看一下。下礼拜比较确定的就是礼拜二会再跟老狼灰一起玩 Minecraft， 然后应该会有伊里，除了伊里之外还会有谁我还不确定。对，然后下礼拜能开的时间也蛮少的，对，但我可能礼拜四应该会，礼拜四会来开一个，大家还记得我年初的时候有开一个新年新希望吗？对，如果你们还记得的话，我在今年刚开始的时候有就是跟大家讲一下我的新年新希望，以及今天才礼拜四，因为我目前后面都没排啊，因为我现在5、6日都没有排嘛，5、6是突发，但我感觉我的 Game Jam 真的是进度超危险的，所以我5、6可能开不了了，所以应该就是不会开了。对，所以我就先来看下礼拜了，先预告一下下礼拜了。好啦，那你们只要先知道礼拜二会有 Minecraft 就好了。对，虽然我自己的台不会开。对，然后下次我会在我自己的台开台，应该是下礼拜四，刚好一个礼拜后。有点久怎么会这样？应该是下礼拜四会来回顾大家的新年新希望，看你们做到怎么样了。当然会看一下我自己的，也会看一下我自己2025的新年新希望做得如何，对不对？6月底了，过一半了，6月底了，差不多过一半了，所以可以来看一下了。真的，扣子挂我电话的这个传说开始的地方没有错，真的没有错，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好，那就这样子啦，我该去休息一下了。我等一下还要去街访访问其他人。当什么 VTuber 好累哦。好啦，没有啦，会在那边靠腰，就是还是会继续做，才在那边靠腰，大家不要紧张。完了，我也开始倒垃圾给我的观众了吗？我看来不是个好 VTuber。好，那就这样子，那我们就我刚刚说什么时候再见？礼拜二，对，我们应该就下礼拜二再见了。然后推特上还是可以看得到我，对，还有 DC 也还看得到我，那就拜拜啦，谢谢大家今天来，拜拜。